各位观众朋友晚安，欢迎收看今天的星岛头条新闻，我是海翔。今天是6月10号星期二，这个巴西世界杯已经进入了倒数计时的阶段了，相信全球观众的情绪即将是为之沸腾。可是您知道吗？在巴西运行的电动车、比赛用的球以及球赛的外围产品，很多都是 Made in China。 那为了球队加油的同时呢，一定也不要忘记了为中国制造而欢呼。今天的细看中国的单元呢，将会带您仔细看看巴西世界杯当中的中国制造，也请您锁定关注稍后的单元。好的，马上进入的是今天的星岛头条摘要的部分。加州法官裁定的教师终身制违宪。另外呢，旧金山提高最低工资的法案将会纳入11月份的公投。中国方面的消息，湖北小学发生了劫持人质的事件，而中国国务院发表了一国两制在香港实践的白皮书。至于台湾方面，也带您关心，就是台湾的经济示范区草案，蓝绿展开了攻防战。以上是今天的星岛头条摘要，焦点的部分我们请明月带我们来关心。明月，好的。美国的俄勒冈州的一个高中呢发生了枪击案，稍后的焦点新闻会给您介绍具体的情况。那么更多精彩的新闻一会儿带给您。妈，阿爽买。哎，等一下，我要通知保险公司，哎，还要把车拿去修。我的 State Farm 代理人。不用担心，有我这搞定了。等拖车来了，我就载你们回家。嗨拜！超人服务，安心超人，向更好迈进。State Farm， 星岛新闻集团，您的最佳宣传伙伴。星岛日报旗下杂志包括《星岛地产》《星岛周刊》《东周刊》，发行量第一的免费中文报刊《美国都市报》，收听率第一的国粤语电台《星岛中文电台》，与 Xfinity Comcast 238台 Crossings TV 合作的电视节目《星岛头条新闻》Singtel.tv、Singtel.usa.com、ChineseRadio.com、Singtel TV App， 多元化、全方位为您提供一站式市场推广策略。广告热线1800 Singtel。欢迎继续关注今天的新闻。加州的一名高等法院的法官今天裁决了幼儿园至12年级公校教师的终身职的制度违反了宪法，未能保障所有学生都能享有平等的接受教育、优质教育的权利。我们来看看星岛记者裘佳琪、崔玲子的报道。洛杉矶加州高等法院法官 Ruth Chu 今天做出的该项裁决是针对九名洛杉矶地区学生提出的诉讼。法官认为，加州公校现行的教师终身制和其他保护教师的规定，对于低收入和少数族裔学生不公平，违反了他们在宪法保障下应得的公平教育权利。南湾 Los Gatos Sara Cado 高中校区教育委员张琛认为，法官的裁决对改革教师在18个月内就可获终身聘任的教育法规有重要意义。而且像我们有时候有一个老师其实是不错的，可是我们不确定，有时候我们也不敢就给 tenure。 在学校里面，每个学校里面都有一些老师其实 performance 不好的，可是他们就被保，就是保障。他还指出，影响孩子的教育因素很多，但老师是首当其冲。要想保证孩子受教育的权利，必须得提高教师的职业水平。以目前来讲，这样的制度无法保障学生受教育的质量。但教育工会等支持教师终身制的人士认为，这样做可以避免老师被不公平的解雇。此外，争论焦点还集中在现行制度中按年资深浅来解雇教师的条款。支持改革者表示，在一些低收入和少数族裔学生多的社区，任教的往往是欠缺经验的新老师，他们更容易因为年资不足而被解雇。加州教师工会已表示会提出上诉。星岛记者裘佳琪、崔玲子报道。调高最低工资的浪潮正在全国兴起，旧金山市长李孟贤今天也在劳工和商界团体的支持之下，宣布了将会把调高最低时薪的提案纳入今年11月份的公投。如果获得选民的通过的话，到2018年7月1号，旧金山的最低时薪将会升到15块钱。星岛记者姚善恒、李娜的报道。由多个劳工团体、商会、非牟利机构组成的最低工资工作小组，经过连月来的角力后，终于达成共识。旧金山市长李孟贤今天公布喜讯，将在11月选举中交给选民一个获得各界支持的最低工资提案。
面对房租物价近年来急剧飙升，旧金山贫富悬殊的情况日趋严重。市长李梦贤说，提高最低时薪势在必行。The current minimum wage at $10.74, there's been a cross-the-board agreement that that just doesn't cut it. That's not enough. If left unchanged, would be at $11.03 per hour. That would be effective January 1st of 2015.提案将会逐步调高旧金山的最低时薪，先在明年5月1日提高至 12.25 元，然后在2016年7月1日升至13元，2017年7月1日升至14元，到2018年升至15元。一众市参事、劳工团体和商会代表都参加了记者会，呼吁选民支持该项提案。新岛记者姚善恒、李娜报道。接下来带您关心的是中国方面的消息。这个校园枪案呢，近日在美国是接二连三发生。今天在中国湖北潜江的一所小学也发生了一宗劫持人质的事件，当地的正副书记还主动替换被劫持的老师来当人质，所幸呢是警方迅速采取行动救出了人质。来看看新岛，来看看我们记者湖北的报道。6月10日上午，湖北省潜江市浩口镇第三小学发生劫持人质事件，警方迅速赶到现场，成功解救出人质，并将暴徒击毙。记者当天下午4点赶至现场，看到学校外聚集了许多接送学生的家长，部分学生仍然在校园内上课，校园秩序正常。居住在学校附近的居民龚昌策告诉记者，事发后学生都被迅速转移至操场，现场没有引起大的骚动。警察大概来了几十人吧，或者大特警就有十个人，特警有十个，有一个狙击手，一个瞄准的人，还有两个，一个散弹枪，打烟雾弹的枪，还有两个拉大冲锋枪的，两个拉围冲的，来了这么多特警，四声枪响。学校秩序还比较好，他们都把他疏散了嘛，疏散了之后，过了没多长时间就正常进教室了嘛。据潜江市公安局副局长王登清介绍，当天上午9时15分，犯罪嫌疑人张某携带刀具及疑似爆炸物闯入浩口镇第三小学6年级4班教室劫持师生。被劫持老师秦开美主动请求让学生离开，嫌疑人同意。接到报警后，浩口镇派出所民警及镇党委负责人迅速赶到现场，与歹徒展开谈判。在现场，该镇政委副书记王林华提出让自己来替被劫持的老师做人质，歹徒又答应了这一要求，人质转为这名政委书记。数小时谈判未果后，犯罪嫌疑人向人质身上淋汽油，考虑到人质安全，11时左右警方抓住时机果断开枪，当场击毙歹徒，人质安全无恙。据了解，犯罪嫌疑人张某系浩口镇人，曾因盗窃罪、非法制造枪支及故意伤害两次被判入狱，目前案件正在进一步调查中。中国国务院新闻办公室今天发表了一国两制在香港特别行政区的实践的白皮书，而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梁振英认为这对香港有积极的作用。我们来看看记者来自香港的报道。这部白皮书对香港社会和国际社会全面总结过去17年在香港成功实践一个国家两种制度，港人治港、高度自治，是進一步深入認識一國兩制、港人治港的含義呢，是有積極的作用的。白皮书提到，行政長官最終達至由一個有廣泛代表性的提名委員會按民主程序提名後普選產生，立法會最終達至全部議員由普選產生，這是中央政府做出的莊嚴承諾，這一點十分重要。白皮书提到的一个国家两种制度以及中央与香港关系的部分也相当重要。梁振英希望通过现场传媒将白皮书中的重点内容介绍给香港市民，对白皮书中提到的要始终警惕外部势力利用香港干预中国内政的图谋，防范和遏制极少数人勾结外部势力干扰破坏一国两制在香港的实施。梁振英强调，这句话的关键词在于防范。这句话的关键词是防范。我们应该防范。我们知道呢，香港是一个有特殊历史背景的，也是应该说是在国际社会中呢，在国际政治中比较复杂的一个社会，所以呢，我们应该每个人呢都有这个防范，有这个警惕。当天，香港特区政府也发表声明表示，中央政府发表的《一国两制在香港特别行政区的实践》白皮书是国家首份以此为题的白皮书。香港特区政府对中央政府发表白皮书表示欢迎，并鼓励社会各界细阅白皮书内容，加深对一国两制在香港特区实践的认识。
来看看台湾方面的消息，这对于马英九政府推动的自由经济示范区条例，民进党的政策扩大会议也展开了讨论，但是焦点不是反对自经区的条例，而是反对国民党目前提出来的开后门式的版本。我们来看看记者来自台湾的报道。民进党政策扩大会议第二天，就地法院临时会的重点审查法案自禁区特别条例进行攻防讨论。民进党主席蔡英文批评国民党版本的自禁区条例不透明，只看到松绑，没有看到具体政策。设立园区的条件标准我们也都看不到，无限延伸，开后门的机制，对整个台湾的现有的体制，造成一种冲击。民进党质疑国民党版的自禁区条例粗糙，将造成一国两制，大量的空白授权，对台湾产业将造成巨大冲击。面对媒体询问民进党立场是否反自禁区条例，主席蔡英文指出，自禁区的设置必须要有策略性，如果国民党提出具体方案，民进党愿意再看一遍，逐一的去检讨，看他的后面的产业的规划。那如果他们能够提出来合理的解释跟规划的话，我们愿意再看一遍嘛。民进党立院党团总召柯建铭则是强调，未来临时会中将对自禁区条例严格审查。是一个完全没有策略性思考逻辑的一个法案，所以临时会到的时候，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法案，我们党团一定是严格审查，凡是没有办法落实的，毫无逻辑概念，我们是不可能接受的。民进党对于被质疑锁国提不出自己的具体策略，民进党强调不是反自禁区条例，而是反对国民党开后门式的自禁区条例。党主席蔡英文会后向国民党喊话，针对民进党提出的疑虑，能够进行理性的对话和回应。记者黄清荣、赖世杰台中报道。在下节焦点新闻当中，将为您报道的是旧金山地检官贾斯康颁发了33,000元的资助金来改善行人安全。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Kevin 又在玩手机打电动啦！妈，哈佛全方位出了手机 App， 每天轻松做题 ，SAT 进步超快。真的吗？秀给我看看。哈佛全方位教育机构，大学申请辅导的权威，哈佛全方位创新的手机 App， 给学生最强效的 SAT 练习。想您的子女进入理想大学，就交给哈佛全方位。暑期班招生中。欢迎您继续关注今天的新闻。接下来焦点的部分，我们请明月带我们来关心。明月，好的，马上来关注今天的焦点新闻。美国再传校园开枪案，在加州以北的俄勒冈州波特兰市的一间高中，今天早上大约8点发生了校园枪击案，枪手配备半自动步枪，在校园的体育馆开枪，杀死了一名学生。警方其后在洗手间内找到了枪手的遗体，不过现在正在调查他的死因和行凶的动机。三藩市地检官贾斯康今天在安老自助处向11家非牟利机构颁发了总额33,000元的社区司法基金资助金。这笔由社区邻里法庭收集的资金将协助这些非牟利的组织开展社区项目，特别是针对长者和儿童等弱势群体，改善行人安全。为培育未来的科技创意人才，30多名旧金山联合校区的高中生今天开展了为期8个星期的高科技暑期工训练。该计划由旧金山警察基金会和市民科技还有创意设计的计划合办，今年是第3届。高中生们将在训练中吸收各项的工作技能，包括社交媒体、电脑编码和市场推广等。南湾的 Cupertino 的 Monta Vista 高中的毕业册上，一名来自以色列的犹太裔青年，他的名字最后数个字母被男同学恶意地写成了犹太人的英文注。毕业册也被复印了大概1600多份，校方对此大为愤怒，交由警方处理。但是警方称，基于并不涉及恐吓或暴力，因此不会将他视为仇恨犯罪处理。台湾的知名舞台剧的导演赖声川今天上午接受了星岛的访问，畅谈艺术创作之路。在伯克莱加大获得过戏剧艺术博士的赖声川说，对湾区不只是熟悉，而是怀念。这次能够把讲述和移民群体相似故事的台湾舞台剧《宝岛一村》带到了湾区，也是他一直想做的事情。该剧将在6月28号和29号在南湾上演。
中越船只继续在西沙激烈的对峙，而美国助理国务卿拉塞尔建议中国拆除钻井平台，中越撤离船只，透露外交手段控制紧张局势。拉塞尔声称美国对中越的南海主权争议不会选择站边站队，而也没有企图从中获益。中国政府就二战的日军南京大屠杀和强征慰安妇申报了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的世界记忆名录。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说，中方申报有关珍贵历史档案，目的是牢记历史，珍惜和平，捍卫人类尊严，防止暴行重演。日本政府说，如果中方申报有政治意图的话，将会提出抗议，并要求撤销申报。越南上个月中旬呢，发生了反华的骚乱，导致四名中国公民丧生，300多人受伤，多间华资及外国企业遭受到了抢掠。越南法院第二度作出宣判，将两名参与掠夺的22岁和25岁的暴徒分别判监2年和2年半。以上就是今天的焦点新闻，马上来关注一下财经简报。财经方面消息，美国供应管理协会公布了5月份非制造业指数上升至56.3，各分项指数方面的新订单指数升至60.5，企业活动指数升至62.1，高过4月份。商务部也公布了4月份的批发库存按月是上升了1.1%，升幅高过市场的预期。而3月份增长确定为1.1%，5月小型企业信心指数升至将近是6年半来的最高，而指数上升到了是1.4至96.6，10个分项指数当中有5个上升，其中销售和盈利预期都大幅的增长。就业创造计划和业务扩张计划的分项指数也都上升。调查发现，小型企业对未来半年的前景感到乐观，虽然也对销售持续乐观预期，但却不急于增加库存。那接下来带大家关心一下今天华尔街三大指数的最新走势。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收市报16945点，上升1点；纳斯达克指数收市报4338点，上升2点；标普500指数收市报1950点，跌了0.48。汇价方面也带您关注一下，1美元是兑换人民币6.24，港元7.75，台币30.06，欧元0.73，日元102.33，英镑0.59，澳元1.06，加元1.09。油价的部分呢，是每桶报104.57美元，上升16仙。金价方面是每盎司报1260.40美元，上升6.5美元。白银的部分是报19.20美元，上升14仙。我们来一块关心天气。Singtel Weather Girls。人在天涯，心系神州，细看中国。4年一度的足球盛会今年在巴西举行，这是自1950年巴西世界杯之后，世界杯第二次在巴西举行。这又是一个热闹的季节，每到这个时候，你就会感觉到球迷们真的是不眠不休。有时候进一颗好球，就会感觉到整个楼都在那一瞬间在欢呼。那么巴西世界杯跟中国有什么关系呢？您别急，您知道吗？在巴西行驶的电动车、赛场使用的足球，还有球迷手中的那些吉祥物，还有围巾等等，都有一个共同的特征，那就是 Made in China。今年2月28日，一列最新款 EMU 电动车组从位于中国长春的中国北车长客股份公司起运，将从辽宁营口乘船出海，远赴巴西里约热内卢，为2014年世界杯服务。EMU 电动车组列车为 A 型不锈钢车辆，每列4辆编组，最高时速100公里，具有现代化程度高、智能化强、车厢载客量大等特点。据称，这一电动车组是世界上强度等级最高的动车组之一，车体纵向压缩载荷363吨。
这一数值是欧洲城铁设计标准的 2.5 倍，相当于一个80吨的货车以36公里的速度正面撞击，不会导致车体的变形和损坏，保证车内人员的安全。常客股份公司专家介绍，考虑到世界杯期间里约热内卢的炎热天气，列车加装了超强空调，即使室外持续50摄氏度的高温，车厢内仍可以保持20-23摄氏度。比较特别的地方，一个是它是客运和铁路运输相混，所以说呢它的强度要求比较高，再一个是当地气温比较热，所以说对这个车的耐腐啊、耐高温的这些要求比较高。巴西里约热内卢赢得2014年世界杯、2016年奥运会举办权后，当地政府做出了5年内投资120亿雷拉尔完善轨道交通网的结构。中国北车常客股份公司在之后3次城铁车辆全球招标中最终胜出。2012年3月和6月，常客股份公司生产的首批 EMU 电动车组和地铁车先期抵达巴西投入运营，结果受到当地媒体和民众的好评。巴西环球报称，中国车辆改变了里约人的出行习惯，不仅城铁的使用率提高了40%，运营商的盈利能力大大提升，而且乘客在崭新整洁的车厢内也更加注重个人举止，不再乱扔垃圾、大声喧哗。Brazilian people is very satisfied this train because the train has a good performance and the new design is the train is beautiful for us。据悉，除了90列中国造的 EMU 电动车组将服务于2014年的世界杯外，行驶在巴西里约热内卢的1号线和2号线的114辆地铁车同样由常客股份公司制造，而且这些线路途经巴西知名的马拉卡纳球场。世界杯赛会进行期间，中国地铁车将接受全球游客的检阅。Made in China 这个标识真的说在世界上任何一个地方真的是无处不在，无处不有。那么世界杯所使用的足球，还有球迷手中的围巾、吉祥物等等，很多都出自中国工人勤劳的双手。世界杯改变着中国制造，中国制造也同样改变着世界杯。2010年南非世界杯普天同庆，2014年巴西世界杯桑巴荣耀，这两届比赛用球都产自中国珠三角的世界工厂。由于阿迪达斯的协议，这里只是默默生产，而没有沸沸扬扬的昭告天下。世界杯用球分为两种，比赛用球和训练用球，这两种球分别在中国深圳和江西生产。今年的桑巴荣耀经过了2年半的测试，六块螺旋桨形状皮面由热缝合技术拼接而成，称得上是世界上最圆的足球。更多的中国制造将出现在巴西的足球场上。世界杯吉祥物、各国国旗、加油的工具波浪鼓都出自于中国的浙江金华、义乌和安徽等地。马云是大家耳熟能详的风云人物，他曾经坦诚自己既不懂足球也没有兴趣，可就是在最近，他投资12亿元人民币入股恒大。恒大是中国目前职业化程度最高的足球俱乐部。那么中国足球的未来前景会怎样呢？请您不要错过下一集的《细看中国》。著名摇滚音乐人汪峰2014年《风暴来临》超级巡回演唱会首站在故乡苏州唱响，《薄雾》《春芽》《北京北京》《一起摇摆》等多首新老歌曲让现场的气氛飙到了高潮，几度引爆全场大合唱，给到场助阵的粉丝们带来了一场视听盛宴。6月10号，体操王子李小鹏携爱女奥利在北京杜莎夫人蜡像馆揭幕蜡像。近期参与的浙江卫视的亲子节目《爸爸回来了》中，头顶着16个冠军头衔的体操王子首次带着自己的爱女出镜，成功的跨界娱乐圈，凭借其颇高的人气和严父形象获封最靠谱奶爸，女儿更是被冠以国民萌娃的称号。
西班牙男星安东尼奥·班达拉斯和梅兰妮·基菲夫上周五宣布了离婚，原因是难以化解的分歧。前天有传安东尼搭上了《轰天猛将三》的拍档女星娜塔莉·波恩，但娜塔莉就说当天他们大部分时间都在谈梅兰妮，又指安东尼奥仍然很爱他的老婆，想挽救婚姻。两部无限剧《点金圣手》和《使徒行者》昨天在上海电视节宣传，近日忙于在内地拍剧的黄宗泽更是首度现身为剧集宣传，而刚过生日的佘诗曼透露和友人有连串的庆祝活动，但没有收到任何男性友人送的特别礼物。更多精彩的娱乐新闻，请您关注明天出版的《星岛日报》。欢迎您收听星岛中文电台。欢迎收看今天时事点评。就台湾立法院预定从13号开始召开为期3个星期的临时会，立法院的国民党团今天也表示说，希望临时会可以通过自由经济示范区特别条例草案。但是民进党的蔡英文主席呢，在会前就宣战反对了示范区，并且表示说要为台湾人民守住必要的防线，朝野战火是一触即发。不管各党是否对草案有意见，其实都可以好好的谈，但如果只是抱持着意识形态，为反对而反对，或者是逢中必反，甚至占据会场主席台，或者是杯葛议事会，这些其实都会让台湾的经济发展受到一个很大的限制。台湾的经济竞争能力呢持续在衰退，该如何提升呢？相信大部分的台湾人民都认同了，应该要挤进世界经济潮流之中。而两岸的经贸交流是其中的一个重大一步，虽然充满了机会，但也要面对风险。各党要是对政府所提的草案有不同的看法，若能具体提出可行的方案，政府也应该虚心的接受。但是示范区最大的问题和忧虑，其实不在两岸问题上面，而是在于示范区能不能够根本解决困扰台湾多年的经济困境，这才是我们应该要认真思考的一个部分。以上就是今天的时事点评，我们讨论的是有关台湾的经贸区的一个问题。非常感谢所有观众朋友的收看。最后呢，祝福大家都有一个愉快的一天。如果说你要重温我们的节目，可以上我们星岛电视网站 www.singtao.tv。再次祝福你有一个愉快晚上，我们明天再会，晚安。